线段工具 Flash 中的几何绘图工具包括了线段、矩形、圆形、多边形等等。运用这些简单的工具，再搭配格式的设定，除了可以绘制出基本图形之外，也可以组合出有趣的图案。接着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如何使用线段工具。使用线段工具绘制的时候，是以绘图的起点作为图形的开始点，以滑鼠拖移的方式来产生。您可以任意的产生各种线段。当我们在贴起物件钮启动的状态下，可以轻易的绘制连接线段端点而产生封闭的图形。当我们将滑鼠靠近线段的端点时，会出现粗圆的图示，自动的将新线段的起点和端点粘合，所以我们可以轻松的绘制封闭的图形。封闭的图形可以再进行填色。在绘制线段的时候，可以按住 Shift 按键，再来拖移滑鼠，轻松的产生水平、垂直或者是45度角的线段。绘制线段的时候，还可以再透过属性面板来指定一些属性。我们可以在绘制之前先指定色彩、笔画的宽度，选择线条的样式。您还可以指定线条的端点以及结合点的形状。其中的端点可以设定路径尾端的样式，预设是圆角。这个是方形的端点，而下方的结合则用来定义两个路径线段汇合的方式。当我们选择尖角的时候，可以在右侧设定尖角结合处的清晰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怎么样叫做结合的尖角。我们可以绘制两个线段，它们的结合处就会呈现出尖角的形状。我们再来设定圆角，这时候结合处的处理方式就是圆角。而这是斜角的处理方式。以上就是有关于线段工具的使用方式。